在我们平时学习的过程当中，可能会碰到一个概念，叫做仿生学。比如说雷达呢，这个是比较有名的一个仿生学案例。因为蝙蝠在飞行的过程中啊，它完全通过它发射的超声波撞击物体以后反射回来，来判定物体的方位以及和自己的距离。不过今天我要告诉大家，我们找到了一位能够像雷达一样，通过声波的传送和反射来判别物体形状和方位的这样一个人体雷达。人体雷达，我不知道大家是否相信。接下来掌声请出我们的这位特殊的挑战者，他会通过声音来辨别他前行的方向，寻找他的方位和目标，这就是他的特殊之处。你好。你好，欢迎来到挑战不可能。谢谢。来给大家做个自我介绍。大家好，我叫陈燕，来自北京，是一名盲人钢琴调音师。他其实一出现的时候就是没戴墨镜，什么都没有，挺直的这样子走出来。我还没想到他其实看不见的。其实在我们这个舞台上，您不是第一位有视力障碍的挑战者，但是我听说我的这些同事们这几天看到您这个在生活当中能够自己做很多的事情，就几乎和我们一样一样。对，我是靠反射音来听前面的物体。哎，那你能告诉大家小夏的身高吗？别鼓掌，别鼓掌，这能说吗？鼓掌就干扰他了，能说吗？鼓掌就干扰他了，能说吗？别诱导我，那位说两米，我能听见。我认为是1.72米左右，差不多，对吗？反正这个问题我不予回答。那么接下来我要告诉各位，他今天的挑战绝不是像刚才我们所尝试的这么简单，我们的挑战难度超乎我们的想象，超乎我们的想象。让我们有请挑战助理上道具。哇，请听挑战规则。在我们这个棋盘方阵内，共有28个象征棋子的圆台子，稍后我们将在圆台子上由评委随机安排我们这些孩子以及模特的位置，而在这个过程当中，我们的挑战者将在他的等候区戴上耳机。28个台子我们安排好了之后，由挑战者依次通过他的声音来辨别，这上面是一个真的小朋友还是一个小模特。中间一旦有任何一个出现错误，挑战即为失败。声呐是利用声波进行探测和观察，蝙蝠就是利用声呐来定位飞行的。它用嘴发出声波，然后用耳朵听这些声音碰到物体后的回声，以此来判断物体的位置和大小形状。而今天陈燕挑战的真假人，因为材料结构不同，反射回来的声波只有细小的差别。陈燕能够准确区分他们的差异，挑战成功吗？在挑战开始之前，我也准备了一个道具，就是一个眼罩，戴上以后，即将损失我20%的听力和感知力。今天我要加大一下难度。我代表节目组，谢谢你。因为我知道你这么做是为了排除任何可能对这个挑战存在的疑义。对，让这个挑战变得更严谨，是更公正。让我们用掌声预祝挑战者挑战成功。谢谢。好，接下来我带领你到等候区，也请我们的助理将耳机带上台。与此同时，有请3位评委冲到台上，开始布置挑战现场。以及布置了陈燕的挑战内容，李博士和周华健也将亲自参与其中。面对复杂多变的28个圆台，陈燕能完成挑战吗？好，我们的道具已经准备好了，现在您可以摘下耳机。好，跟随我来到挑战区域。好的，慢一点。我们从离你目前最近的方位开始，你挨个的分辨判断。我要用我的方式来定一下位啊。可以。大家不要吓到啊！音响老师关一下扩音。
开始。挑战开始。做过这个挑战，换言说没有听过这么细。我说出答案的时候我都心惊胆战的，我就怕说错了。真的，音效老师关一下扩音。哦哦哦、小夏老师，你们有可能弄不是模特和孩子的东西吗？不是模特和孩子的东西，确实没有。此刻这个东西内心是崩溃的。音响老师关一下扩音。挑战之前我只知道我会去听模特和真的孩子，他站在这个台子上是跟我差不多高的，就是听的反射音完全跟我前边判断的不一样，就像很高，我就想这能是一个什么。这个应该是真的，但是是个大人吧，很高。他就能够靠一个很细微很细微声音的反射，就建立出前面的一个空间，一个模型，用那个来去判断，真的就是一个声纳的感觉。音响老师关一下扩音。是两个真的。哇，真的。哇，是两个都是真的。小夏老师，哎，增加难度不是一点半点啊？我们舞台上东西多呀。确实很多呀。不行，还得用我的杀手锏，音响老师。我屏住呼吸，因为我能停止呼吸很久，我能够给我的心脏跳动缓慢，
所以他在我面前停了很久，就是可能说听不到我的心跳。很高的大人吗？真乖。并且是两个，并且一前一后。啊！还没完，还没完。假的是两个并排站的。哇！假的，真的，真的一个，真的，假的，真的，假的，真的，真的，真的。好，百分百呢？嗯，百分百。前面的难关都被陈燕一一突破，真的，最后一道挑战了，撒贝宁将亲自站上圆台，知道几乎不可能成功的挑战将最终考验陈燕的能力。今天老师灌一下扩音。撒老师，这场上有可能是什么东西吗？因为当时没有太多其他的东西了。因为当时跟我说的是听人啊。确实是。我敢保证是人。好，我相信您，可是这有点难度。还能动，还能动，还能动。我是听刚才的呢，还是听现在的呢？小撒老师，就听现在的吧。听现在的，就听现在的吧。音响老师，关一下音响，请大家安静一下，谢谢。这东西还在变吗？这是不是太低了？
明白了，明白了，明白了。前面是个假人，后面是个真人的大人。但是从这个前边听着就好像是有很大的一个东西，但是刚才会变，因为我好，我要告诉大家，挑战成功，成功，成功！ Yeah！ 来，小朋友们，我们一起跳起来！成功了！哇，太不容易了。挑战一次成功，中间没有任何失误，这个确实太让人惊叹，而且我们设置的所有障碍都被他一一突破。那么接下来我会在荣誉殿堂等着你，祝你好运，希望能在那儿见到你。谢谢，谢谢，太棒了。我很好奇啊，当初这一早你发现你没办法再有视力，怎么做决定的？在我生下来五个月的时候，我的爸爸妈妈就发现我眼睛看不见，当带我去很多医院，得到答复都是没法治的时候，他们把我放弃了。他们把我放弃了，是我姥姥把我养大。因为我小的时候看不见，不能跟小朋友一起做游戏，所以没有一个小朋友愿意跟我玩。我家的那只猫王王陪了我13年，姥姥总是说猫有9条命，所以给我起名叫咪咪。因为我身体特别不好，她希望我能健健康康的长大。姥姥说，当她把我抱回家的那一刻起，她就有很深很深的责任，她最大的愿望就是让我自食其力。是的。怎么样来教你，让你能够自食其力？我记得我懂事的时候，我就跟别的小朋友不一样。姥姥总是不领着我的手走，她告诉我，在我的前边有墙、有树，甚至有障碍物的时候，都会有反射音的，所以让我靠听走路。当然，小的时候肯定是不行啊，经常会撞到门上，或者掉到沟里、撞到树上。那个时候我会哭，但是我姥姥不会扶我，她说我有能力自己起来。因为我姥姥有一个最大的心愿，希望她希望把我培养成跟健全人一样的生活，那个时候也许我能回到我爸爸妈妈身边。哇哇，你爸妈后来看到过你的样子吗？没有，他们始终没有再回来过。没有。你很小很小的时候，姥姥那种做法有那么一丁点让人觉得不近情理哦。我觉得很残忍啊，姥姥总是让我自己去买东西，在我5岁的时候，她就让我自己去买东西，自己去公园玩，自己坐公交车。那个时候我理解不了，我就特别恨姥姥。但是，在2002年的1月13日那一天，我姥姥永远离开了我。在头一天，他跟我说，他把我抱回家的那一刻起，他没有别的希望，他就是希望我能自食其力，因为他不可能陪我一辈子，所以他把自己想得到的都教会了我。其实我小的时候去买东西、去坐公交车、去公园，都是他在后边悄悄地跟着我。他跟了我18年，他跟了我18年。现在出行的时候是不是没有任何的障碍了？我出行障碍还是有的，还是会有。在前些年还好吧，因为车少人少，这几年就不行了。尤其是发明了电动自行车，这种车一非常快，能到我前面；二它基本上不发出什么声音，所以在5年前我就被这种车撞飞了出去。我坐轮椅坐了1年的时间，头部受伤，到现在还有后遗症。那个时候我也曾经失去过生的希望，后来我通过。医生给我治病，爱人的鼓励，我终于站起来了。但是，我最大的心理的后遗症就是不敢自己再拿着盲杖出门，我总怕什么时候电动车又会出现在我面前。
在2011年的时候，我终于克服了这个心理，那是因为我拥有了自己的女儿另外一双眼睛，另外一双眼睛。哇！今天也来到现场了，是吗？啊，那请他出来，出来。杰瑞啊 ，Good， 杰瑞 ，Good，Good girl，Good， 小妈妈吗 ？Come here，Good girl。你为什么要跟他说英语？珍妮是双语的王校。请挑战助理把他的装备拿上来。他的哦哦，他叫珍妮 ，Come here， 是中国第18条导盲犬。哦。我以前记得在，报道当中看到你，就是你一直在争取导盲犬可以和视障者一起上地铁，是你吗？是的。哦，这个走得非常艰辛。成功了，这个过程非常艰苦。对。珍妮是中国第18条导盲犬，在中国还很少有导盲犬，所以我们出行处处受阻。虽然有残疾人保障法和无障碍保护条例规定导盲犬可以进入公共场合，但是我们去到哪里都会受阻。我记得我带珍妮去我家门口的地铁站，希望能带着自己的眼睛坐地铁，但是均遭到拒绝。珍妮看着大家的拒绝，她哭了，还是一个乘客告诉我的，那只黑狗会哭。当时我蹲在她的身边，我跟她说，请你相信妈妈，在你有生之年，我一定让你带我进入地铁。从此，我就走上了一条义务宣传导盲犬的道路。我放下了我的工作，我利用一半的时间去宣传导盲犬，我去很多学校去宣传，最小的到了幼儿园，因为我希望他们长大以后知道导盲犬是什么，我们就不会受到拒绝。为此，在3年前，我开了珍妮的微博，是以珍妮的口气在微博上跟大家交流。我还开始给珍妮写书，是靠电脑给我读出来我打字的声音。我写了3年，在3个月之前，我终于出版了听见这本书，我希望告诉大家，其实听到的世界一样美丽。在今年的5月1号，我终于带着珍妮进入了地铁站，我终于圆了她那个梦想。但是我想，其实陈燕真的从出生开始就是，可能正一般的人会觉得这是一个不幸的孩子。可是你今天来到现场，你一直带给我们的就是一种很快乐的感觉。是什么力量可以让你这样的平静的这样坚持？姥姥总是说，当上帝给你关上一扇门的情况下，一定会给你打开一扇窗。虽然你看不见，但是你的耳朵、你的手、鼻子、皮肤，你感知到的东西，别人是感知不到的。所以，我从来没有自卑过。我觉得通过我自己的努力，也完全可以的。那你现在面对一个不可能改变的生理上的一个缺陷，可是它最终变成了一个比健全人还要健全的人。是。你做到了，除了看不到，什么都可以做到。所以今天对于你能否进入荣誉殿堂，我们最终的决定是能。谢谢。我们有请陈燕带着珍妮共同进入今天的荣誉殿堂。谢谢大家。今天有一个人是应该真正的走进荣誉殿堂的，就是陈燕的姥姥。她培养出了一个非常自立自强的、非常勇敢乐观的外孙女儿。